安安，好大声，受不了他的那个音效，他音效太大声。好了，这边就是僵尸部落，连记录的老头都变这个样子。找人应该是要找人吧，这个什么僵尸啊，哦安安我能够为你做些什么，Faster and more powerful. 好，我看看。答案的方法还是很麻烦。看聊很大，哦，有那么大声哦，我调一下，小声一点了。嗯哼，这个是传送点。Keep up。他原来他从以前就有出现了，或者他是二代才出现的。请问一下，我正在找那个一位叫做 Rotty Tops 的僵尸，他就是。你是谁？我叫 Shante， 然后你 Tell to my question 哦，你回应了我的问题。关于那个魔法石，对吧？好、，it's called Simmer 还是 Simmer Stone because it's burn and 它无止境的燃烧。Hey, keep deep inside. Catch a mount by the society of strikers. 哈，我需要获得它。在某个非常糟糕的事态发生之前，你可以告诉我他要如何进去吗？嗯哼，你不怕问一个僵尸？哦，你不害怕去问向一个僵尸求救吗？我可以试着去，我可能会试着去吃掉你的脑袋。我想，只有野生的僵尸才会吃脑袋。Short while you know. Tell you what. Let's have a little competition to see just how bad you want. 如果你赢的话，那我就向你展示那个石头。如果我赢的话，嘿 ，What the hell？这个东西我要先 save 一下四号了。糟糕 ！Gosh！麻烦死了 ！Gosh！ 我抓不到那个点啊！好麻烦啊！这个以前有这么麻烦的游戏吗？啊！而且只要卡到一次之后，他那个很肯定他是绝不会有失误的，麻烦死了。
烂死了！妈，我操！你怎么？Gosh！ 为什么要玩这种？为什么会做这种烂设计啊？啊，我不会这种啊！讨厌这种东西。哎，有些要好提早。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啦？我按的好好的，为什么会这样子？哎，为什么？我知道为什么了。Gosh， 他这个东西，他我要一直按着，他才不会这样子跳，烂死了！讨厌的设置，这个下你要一直按着，要不然他就会自己跳掉。好讨厌他这种设置，而且他这个其实反应时间很短，他没有办法很快的反应，就是他没有办法，就是让你有点闲暇，就是他要求的很讨厌。他这个你有反应的时候，基本上都已经到你面前，我超讨厌这个设置。Gosh， 你都已经这种按键这种操作了，你还叫我玩这个？玩这个很痛苦哎、欸！我最近都玩一些好痛苦的游戏哦，好气壳。啊，我忘记了。啊！超讨厌这个设置。啊！反应时间都反应不了，我不知道他这个要失误几次可以接受，哎，真讨厌！哦，我一直按到跳，跳远，我今天是蹲下。直接会有两次跳跃。啊！他没有，他一下就完全超过我。会失误，可是你为什么不能够让他也失误一下？啊！快气死！这僵尸已经跑快很多了，好不好？他这个要抓的时间太准了，他那个基本上要。我除非我背起啊，要不然的话就是我看到的话我没办法用当下的反应直接去反应过来。他那个反应是
刚刚好的反应，就是说你那一瞬间，就是跳跃的那个时候，跳跃的时候，他正好要在那个时候就要看到，然后就弄起来，不然的话基本上会死掉，死很惨。基本上已经要零失误了，好不好？这个东西只有晚上这个东西才会出现，所以我之前的时候，所以我之前有来的时候，这个地方是完全没有出现过。Gosh， 我需要更多的爱心，血槽这样子其实不够。啊！吓我一跳。麻烦死了。所以我在我满血的状态下，这个东西才会给超多。他这东西一次也只给一块，啊！这是我青蛙的吗？这个地方，那网络还是爆掉吗？这样是很麻烦，我不是很喜欢在这边刷怪，这地方刷钱其实很不符合经济效益。哦，可以成长，是啦。好。哎呦！好了，一定要 second to， 给我点时间去解开这个东西。用踹的吗？等一下，等一下，他的骨腿骨是 listen up，
The walking nightmares that live in this hole won't see you if you stay in the shadows. But once your dark things will get ugly, stay hiding. 也许你也许，嗯哼，好吧，感觉就是会有怪怪的东西。这种阴影，gosh， 这样根本玩不完。攻击能力太低了。这就是他说的，在阴影里面的话，他就，哦，吓死我！先上去找看有没有东西。这边比较混乱一点，gosh，我爬不上去，等一下，这可以吗？不行，刷太多，到底刷了些什么？好的。啊，不好，变没了，这边东西是不是一样？不行，下不去。哦，结果这两边是哦。这个样子啊，走过来，跳。撒回。麻烦死了，感觉那个不像是能够哦，钥匙找到了，不是哪边都要钥匙啊。
太人在意。拜托，不要再出现那个了。这周高雄 WSW 是什么？啊，忘记了。大锤子是忘记 WS 跟上。啊，先不要跑过去。啊，浪费。啊！这很麻烦的。这个好麻烦哦。啊，吓我一跳。啊！等一下，这个地方先存档。哇，这个，我当时还没想过会有这么困难。啊，这种人好讨厌哦。这个好要求。哎，过了。还好。等一下哦，这个是要用大象把它弄掉，是不是？哎，也不是啊，不是大象啊。他喵的！物理效果很渣哦！吼，什么鬼啊？
别！哇，烦死了！柱子嘞啦 ！Gosh， 这个很烂的物理效果哎！不要模仿物理效果是这样的吧？奇怪了，求解好，啊？这怎么用？啊！他这滚上去之后又自己掉下来，我是要怎么办啊？你可以不要自己滚下来吗？啊！而且他是一样，我蹲下来，蹲下来的时候移动速度又很慢。你都说太慢了啊！他喵的，快成功了！你是跟我搞什么鬼？这是什么恶趣味吗？这个珠子的移动方式很恶趣味，我觉得他很故意耶。哎，我很高兴他在后续的作品完全不会出现这个东西。而且这个东西的判断是怎么啦？玩奇异领域玩三个小时了，那现在这个东西也要来搞我。那么简单一点的方式啊，他真的一直滚来滚去而已啊。我很怀疑他是不是会有第三次。你又下来？为什么你一定要坚持在下面？你的装置在上面啊！谁制作这种东西不能拿东西的、啊？你自己又喝药水啊？为什么你不会拿这个东西、啊？用手拿啊，混账！这边很不人性化，他到底是为什么想要做这种形式的？嘎，说到成功了！他喵的！哎，他的弹跳能力很烂，你到底是弹跳球还是不是啊？到底可不可以拿、啊？还有滚下去！天哪！不要再过去了啦。到底我在玩哪一款游戏啊？恶心，恶心，嫌恶心不用手拿，你觉得用头耳温拿会比较好吗？啊，好久、哦、这里。
都自己滚走哎、欸。这个机关真的是我看过最烂的一次、欸。真心觉得没有看过。啊！哇，拿到！就是往上，叫我去哪里？太高了吧！啊，这边，好像这边有门啊，这边是有门。好了，好了，那他要叫我干嘛？你怎么吸鬼了？这是小分，可以小分，没有用。哦，吓我一跳。又有了，哦，这次就成功了。あれ？要让他看那边是不是？为什么要看一个女性雕像？哎，为什么？终于，哎，好
好了，所以就继续往下去。进展，我不想要再放这一段了。啊，这边都是。把补血又吃掉，搞什么？真没东西啊！哎！哎哎哎！上吗？是不是往上会有其他东西？试着往上看看好了。这边超麻烦的，可是因为已经按习惯了，是还好。可是这就是很麻烦。而这其实猴子有办法攻击啊，问题是。你要达到那个条件很麻烦，那不如就算了。哇，真的还有哎，天哪！哇，成功了，这么快、啊？那第二个到底是为什么可以这么难？为什么第二个可以这么难？难到爆炸！天哪！可以攻猴子是可以攻击的，可是攻击条件太难了。What the heck？ 啊，赶快离开，此地不宜久留。Gosh， 这真的很扯哎。意外的迷宫其实东西，它东西其实没有很没有想象中那么多了啊！啊！打多久啊？哦，要打死他才可以。
哎呀！就是一样，是遗迹的精灵，但是被邪恶的生物鬼困住了，要教新的舞蹈了，又好麻烦哦。啊，下 A， 我变成蜘蛛了。蜘蛛。近一点，啊！等一下，跳上去吗？可以耶，麻烦死。重点可以爬。啊，糟糕！反正我不知道接下去哪里了，因为没有方向。对，是你要讲话算是 GBC 啦 ，Game Boy Color 的游戏。这个东西 ，GBA 出很那个 Game Boy 出了超多游戏的。这要去哪里？Gosh， 根本没屁用，只为走上去吗？而已吗？需要走。哎呀！该死了，每次这种东西会阴的。
蜘蛛哪边需要这个东西爬上去的？印象中好像有，可是我不是很有印象。哎，这里啊。啊！还有钥匙，钥匙在哪里啊？哇，再无钥匙，奢侈里面都有啊！Gosh， 这个地方是最烂的，奢侈嘞！好像找到钥匙哎，天哪，哪来的钥匙啊？这个区域哪来的钥匙嘞？我锤子，还有钥匙。超麻烦的这个游戏，吹鸡了。这个太麻烦了。啊，被吹鸡了。好麻烦。这个最麻烦的。他还在给我打怪，不要啊！我现在在爬，我现在在看那个攻略，说他目前在爬的位置，目前还跟我走的是一样的，我不知道他接下来要去哪里。这地方有这个东西，算了。咦？我要走到开头，哦，他那。快速糖果回到最开头的地方，看一下他接下来去哪里。哎，还要一个钥匙。
没，一定很空。好了好了。他有分的吗？你他要看哪里啊？驾驶你要看哪里啊？各两边吗？为什么往上看？因为我上面有东西，所以往上看吗？好烂的设计！我玩这好痛苦哦。还是要先那个。当前的游戏就是这个样子。哦，他掉。其实我在想，这个可以刷。可以刷哎、欸，但是我不建议这种方式刷，还蛮烂的。只是想要刷一点补血。哎，等一下，哦，还在。同戴等一下那种阿拉伯人戴那种阿拉丁那种帽子，我比较想要的是补血，需要给补血的时候死活不给，啊，我的满血的时候给一堆。耶，我觉得这很有屁啊！哦，给补血好，有给就好了。这个游戏基本上没有卡点，很难去破啊。这是当时的游戏，当时游戏会刻意做很难。好了，啊，蜘蛛哎、欸。其实我可以从站那边，那边有专门的位置可以让我弄。哎呦，嘟嘟嘟嘟嘟，好了，啊，气死！人真是太好了，哇，天哪！好了，这边也存档一下。真是太有趣了。This is the Simmer Stone 的房间，但是并没有 Risky 的踪迹。如果我够快，哼，还没有说完，马上就自己打嘴巴。啊，反正他就在把这东西拿走，然后让他那个蒸汽永远弄完。你这是搞笑角色吧？
呢？是不是 bug 之类的？哦，就好快！哦，打死了！魔王关简单到爆炸！哎，天哪！我做到了，我获得了 Simmer Stone。好，这样子，那我知道，我就知道有我的帮忙，绝对能够 OK 的。对，为什么你要收集这些东西？是一种危险的嗜好吗？我并没有这种，我没有其他选择。Escape Boots 正打算要用这些东西去做毁灭性的武器，我必须确保他不要拿到这些东西。哦，嗯哼。Others should be safe。如果我可以击败他的话，这样城镇就会恢复安宁。怎么晚上了？他 remove all furniture each night. In fact, if you want to visit me again, you have to shut out cavern down first.Look up the other three, and that's the only one that. 如果你想要温暖一点的衣服啊 ？Why would anyone want to wear warm clothes？ 为什么会有人想要穿保暖衣物啊？哦，并没有任何理由。不对啊，我接下来去哪里？印象中，下上右左 B A， 哦，就是很困难的东西。下上右左 B A， 耶。好了，好了。啊，其实我收集四个哈。冲喽！啊，对，我之前就在这个地方刷我的金钱的，这边是最简单可以刷的。一如往常的麻烦多。
监督都要走成这个样子，那也真的是蛮麻烦。这地方应该是没什么大碍才是。这边习惯是应该还 OK。这超麻烦，白天了。对，我那个东西还要跟着 tempo， 要不然的话根本就什么都弄不出来，我什么都召唤不出来，真是超烂。应该说很新颖的方式，但问题是超给他麻烦。我只想好好玩个游戏，有必要这样子搞我啊？好了，看给一块钱，真是合理的交易。要回个城镇这么困难的，哎呦！这么快就晚上了，gosh！给东西的，宝并不是每一次。麻烦死了，你妙，设定上真的超过分。
谁先哭？哎，哇，还是只有五颗星啊？感觉他应该不是。好了，现在找尼米克叔叔，问他有没有什么啊？这有多远啊？太远了，要跑东边，可是东边超远，我吹绝。哪里啊？等一下呢？然后跑上。哪里？好像不太妙，我觉得他好像要我去。好像要让我去很远的地方。哦，因为好吧。下上右左 B A， 唉，也是要到另外一边去。要先赶回去僵尸区。好了，啊，这个不是很亏欸。这很故意，故意的设计。那这可以这样爬。Gosh！ 有虾米嘞啊？
超哈扣的，不行，我这个地方一定要。我一定要跑到僵尸区那个，那我才不用一直在那边四处跑，然后还没浪费时间。这么快？你又不会跳舞。这边超忙，这个我不知道怎么弄啊。下上左左 B A， 地方就很不确定了，因为这边很多地方都没有去过。然后这个地方好像是需要。错误。反正至少那个东西我可以让它轻松过去就好了。清楚了。哎，这边可以通啊，通哪里啊？哎呦！好像有个传，有个古里古怪传送门出现
你好难弄哦。错了。复活了！我之前说要走到某个地方去啊，可是我想不起来在哪里。哎，好久。哇，白天走这个地方超麻烦。这地方是要去哪里？哎，那是一个传送门。我在找新的东西，可是我觉得好像没什么屁用的事。我还没有解锁。而且这种传送门，这种地道这类东西还超麻烦。啊。欸。觉得烂透那边，啊，这边通通都跳台，当时的情况超爱跳台的。因为这样可以延长你游玩时间。你现在讲应该会被骂到爆炸才对。青蛙嘞。这个地方一直都很麻烦，但是它这里面的关卡没有一个不麻烦。来不及喽！防止补血。好了。
头发当公子，这个效率有略嫌低下。没东西，哎呦哎呦，好嘞，哎呀，我吓我跳，这是不是也是啊？是哎，哎，我喜欢看可爱的女孩跳舞。啊 ！Gosh， 散会！我操！啊！这个……啊，我是要跳多久嘞？啊、这个是要跳多久嘞？这到底是要跳多久嘞啦？一不米的这个，哇笑笑，你要跳我是没意见啊，
好得了，总之是这样走过去吧。哦，快哟！掉两个，只是两块钱的，有个屁用！麻烦死了。好吧，这个东西要直接用。啊，这个超烈。哎呦，有声的！好了，我们 battle 了。哎，有东西。Gosh， 失败。很远欸，你该这样搞我吗？初代玩这一套真的是很烂，要叫你变，然后又要叫你不能死，然后你的血也不会回到最满，超浪费你钱。没有东西啊，触不到了 ，save game。对啊，阿酱，我要去哪里啊？
怪了。欸，这个是要叫我去哪里嘞？超混乱的。是要来这边呢？欸，跟我想象中的剧情不一样。那去哪里啊？跟我认知不一样，他不是在这里，这个东西不是在这里的，不是来这里的。嗯，还好吧。下上左手 B A， 下上左 B A。这边之后，gosh， 啊，撒回。这边应该是要有其他区域可以走的。不知为何，我觉得这个样子很危险。所以我们明明就按照攻略方式走，为什么我会找不到路欸？按跳了，他又不跳，奇怪。有弄最熟的，反而是传送。
啊，又讲话。他这到底是要去哪里嘞？没错。不对啊，以他这种方式去讲的话，那其实真的是要走过去呢。去哪里才对了？疑惑太深了。这样子到它有些还有限制，其实很麻烦。欸，这个僵尸根本就没有人会想打吧，这边完全不适合刷怪之类的。哎呦，小心。这点很麻烦，要一直重复。嘎，这也太刚好了吧！别。我就只是一直不停来回这样子而已啊，真的很烂的。啊，他没有东西。那妈妈帮我处理一下这个。
像 bug 对不对？啊，弄错。那个冰块区域感觉这什么都没有啊，这个要打十次哦，晚上的要求也太高了吧。我不知道哎，我现在这样子好困惑，他这样子根本就摆明说我现在这样子根本就过不去啊，还是我应该要跑到沙漠区，沙漠区那我就要另外去跑一趟这样子啊，那我就今天这样子，超麻烦的。我今天这样子好了，下一次的时候我大概就直接在沙漠区出现了，这样比较快。然后我要先回到其他区。我现在最困惑的是那个小孩，有个像小丑那个小孩到底是怎样？啊，跳给他看他，然后他也跳给他看之后，他也不知道说要跳多久啊。其实它每个区域的那个一些景物其实不一样。我说的景物是指建筑物了，它的建筑物的方式不一样，呈现方式不太一样。然后这个地方的呈现方式会有差别。虽然说还是比较简陋一点，不过大致上还有区分的，它那个书的方式不一样。不过有时候是很难看得出来啊。好，今天这样子啊，完了你这些海象，嘿，完了。今天这样子啊，下车的时候我要去找看他到底要叫我干嘛，那么不可能。好了，拜拜喽。